北京出差，哦，这下面已经有了，对吧？设为默认账本，点击保存，是保存上了吧？其他的也给设置成非默认了，对不对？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修改。弄个二，啊，这时候把它设成默认。哦，保存失败了，修改看来是有一点问题啊。把这个设成呢，啊，这个时候没报错。我们点这个，把它改成这个啊。好，我们来修改，北京出差保存。这个时候出了，他会说保存失败，这是为什么呢？哦，这个日志现在看不到了，我们来查一下这个为什么会报保存失败呢？我们用断点来查吧，还是用老办法？我们直接把断点打到它的这个 business 里边，保存的话应该是 update 吧，对吧？好，我们来继续。看来啊，我之前写的这个设置默认值这个方法呀，是正确的，还是不能改的？为什么呢？因为你在这里边，如果是它默认修改它自己本身，你在这边又点修改设置默认值的话，它把自己当前的这个一排除，对不对？它就没有这个值了，没不能设了，它返回肯定是 false， 因为它没根本就没更新了。对不对？他把自己当前本身也给排除了，所以在这里边啊，我们还是把我们先前写的那个方法呀，还是给还原掉。看来写的这个，之前写的这个确实是考虑到了这个问题才改成那样，还是有他自己的道理的，不能乱改。我们还是把它给还原回来，这是设置默认值这个。嗯。啊，这个不是类别，这个文件一多，老是要看眼花，账本，这个，我们来找到它 ，set， 还是把它给还原回来吧，看来这么做是有道理的，不能乱改了。是这个吧，对吧？这时候才应该彻底正确，这时候我们自己再设那个就不会报错了，就不会报什么保存失败了。所以说你不要看它这么简单的一个这个更新默认账本的这么一个简单的这么一个逻辑，你如果处理不好，你就发现了你这个程序很经不起这个推敲。自己修改一下自己，没准就搞了，就出错了。我们再来改一下，要设成默认账本，对吧？这时候就不报错了吧？所以说，看来这个东西啊，还是不能乱改。然后还是把它默认账本这个给改回来吧。啊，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账本这模块应该就完成了吧，对吧？另外一个我们也学习了一下这个事物的使用，对吧？其实非常的简单，我们就记着是这种用法就行了，一定要有 begin， 对吧？然后完成之后要设置它成功，最后的时候要一定要执行结束这个事物，这样的话你事物就使用起来了。这个里边的这个删除我们暂时还不能做，因为牵扯到其他的，我们等到做完之后再往里边补。然后再往下我们要做哪一块了呢？我们来看一下，就要做咱们这个类别管理模块了吧，对吧？类别管理模块我们来看一下，主要就是掌握它这个 extend
Pendable 这个 list view 的使用方式，另外一个就是它这个专门针对这个扩展的这个 list 专门有一个 adapter， 你就不能用 base adapter 是吧？然后另外一个我们在这里，因为它有添加和修改，我们用了一个 area adapter， 这个用过没有？平常咱们都是用 base adapter 自己封装对吧？这个里边这个就比较简单，你如果数据很简单的话，仅仅是显示的字符啊或者什么就可以用它对吧？并且安卓里边自定义了有一些的布局，它已经帮你定好了，这个用过没有？安卓里边已经定好了，咱们可以在这里边用对吧？另外一个在 Internet 里边传递数据，就是说在打开另外一个 Activity 的时候给它传递数据，你自己写的比如说实体类或者什么这个 list 这种数据有没有试过给它传递，通过 Internet 传递数据对吧？这是我们在类别管理里边要用的一些东西。我们今天就把类别管理这模块也把它完成。这里边要主要做哪几步啊？做还是这个登山查改操作，查的话就是它这个 adapter 要继承它这个 base extendable 这个 list adapter， 然后就是它这个控件，我们先把查给做了吧，行吧？查的话是怎么做呢？我们来这样，我们先把布局给搞过来，这个布局我直接就弄过来了，布局是类别对吧？我们一个一个考，一个一个来看着解释一下，先把这个类别这个布局给弄过来。保存一下，然后呢，我们一个一个，这个就是直接用的它这个控件，对不对？接下来呢，我们又要再考一个了，因为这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前这个控件是什么样子，还好有一个印象。我们先前这个控件呢，我们来看一下，它是这么一个能展开的控件吧，对不对？所以说它这里边是有两个 item 的，对不对？上面的这个对吧，是它的这个主 group 这个 item， 下边就是它这个子 item 对吧？所以说它在这里边你弄它的布局的时候也要留两个 item 的布局，你看到没有？是不是Scope list item， 然后一个子的 list item， 对吧？所以说这个是要弄两个的，因为咱们平常弄的都是弄一个。咱们回头用到那个 adapter 的时候也会发现要用两个，里边 adapter 的处理也是两个。我们这里边呢就有这两样内容，然后我们这个字体我们直接就用我们的这个格式这个就可以了。我们把它这个用咱们的样式吧，因为颜色什么的都是一样的，应该是哦，稍等我回过去看一下，好像不太对，找一个 item 咱们看一下。哦，对对对对对，我还以为记错了，这个直接弄过来，对不对？这个的话咱们就不能用了，因为这个字体应该是稍微小了一号吧，是在后边，这显示子类的这个字体是不是？咱们只好先不用这个样式了。这样的话，这个组就是这样，对不对？组咱们可以看到左边显示大的一个文本，右边显示它有几个子类对吧？然后前缀改一下 QA，
这个呢也是 TV 是吧，在负的右边保存一下，应该没什么改了吧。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子来什么看准了，可不能点到点错了。子的话字体就变成18号，颜色是这个，并且稍微偏左边，对不对？离距离左边有50这个咱们改成 TP， 然后这个名字给它标一下 TV 对吧。这个刚才有一个位置没改过来，这个距顶部的边距我们暂时看看啊，我看暂时先不去掉吧，因为距这个边距锯了之后好看一点，不然就贴的再太死了。这个我们也改一下 ，PS 改成布局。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布局基本上就文件就是这样，对吧？我们也能看出来，说白了就是里边上面这放两个文本旁，下边的话放一个文本旁。这时候要有一个主要重要的工作是什么呢？我们 adapter 要封装出来了吧，对不对？这个 adapter 呢，干脆我们因为这个 adapter 基本原理都一样，我们为了节约咱们的时间，我们直接挪过来用 adapter 这个吧，对吧？我们来逐个把代码解释一下，因为它的这个用法呀跟它基本上是一样，也是非常的简单，一解释咱们就能知道。哦，这个时候用的 adapter 还不行，又要从底层开始了，业务类是不是？所以说这时候我就直接拷过来用了，行吧？这现在这个东西弄起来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直接挪过来用完事儿。然后实体类这个都要挪过来，实体类挪过来，然后刚才业务层挪过来了，然后就是那两个数据库的这两个封装你要挪过来，这几个都有了之后呢，我们一点一点的慢慢再来改造它一下，把这个引进来，然后这个实体类引进来，实体类我们来稍微来看一下吧，还是一个样，对不对？组件、实体类的名字、类型的标记名称、副类型的 ID， 还有它的这个路径。这个标记名称是干嘛呢？其实我在这里边稍微多做了一点扩展。你以前有没有听说过字典类这个概念？字典类是指什么呢？你记不记得你在一些网页或者什么程序的时候，它经常有些下拉菜单，就比如说举个简单的这么一个例子，就比如说咱们的这个记录消费里边的计算方式只有这几种，这三种吧，对不对？你比如说像平常就是在 BS 这种结构里边，字典类这种概念比较多，也就是说把这种比如说下拉菜单啊或者列表啊这种数据全部给它统一放到一个字典类里边，在这里边做维护。你日后如果真的出现了一个又多了一个计算方式或者什么，对不对？通过这个字典类就能统一的进行一个数据的维护，而不是说你把它零零散散放到哪儿都是，然后说让你加的时候你又跑过去又去改代码又干什么，统一的放到一个字典类里边之后就维护起来就比较简单。你可以做一个界面，做一个程序专门维护这个字典类。我这里边稍微用了一点这个概念，但是其实现在暂时用不着，只是我在
做的时候就考虑了稍微多了一点，就把它直接设计成这样，因为先前都是有设计这种字典类的经验。这个呢你现在不理解可以不管它，因为字典类里边的那个字典你要把它区分开，你知道吧，像刚才那种是均分的方式，对不对？你怎么把它给区分开了，主要就是通过这个标记区分开的。你不区分开，你所有数据放一块，你咋知道它属于哪个类别，对吧？就是这个意思，它的这个类型标记就是这个意思。咱们在这里边类型标记其实就是比如说就是这个类别应该是消费类别吧，对不对？就是这么一个意思。赋类型 ID 这就比较好理解吧。你二级的这种子类你总得有一个赋类型吧，对不对？你没个赋类型 ID 我怎么知道你这个33属于我这个买菜下的，对吧？所以说这个也要有。另外一个就是这个路径。路径是指什么呢？比如说我这个买菜的这个插入的主键值是1，对吧？它这个主键值是3，我这时候这个路径是什么呢？就是 1.3。它这个购物这个主键值是，比如说现在排到4了，对不对？主键值如果是4，购物下面又有一个，比如说超市购物，这时候主键值是5，那它路径应该是多少？对，这个路径其实很有用。等到晚一会儿的时候，咱们做到那一块，你就会发现了非常有用。因为你如果不在插入的时候就保存好路径，我给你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你这个买菜下面如果让你，如果在字典类里边，很有可能你这回头你不用这个二级控件，你知道吧？你会把它扩展到多个类，比如说三级类别，对不对？三级类这种。大类里边有个小类，小类又分一个子类，对不对？三级这种，如果让你查某个大类的子类都是什么，你一般的做法是什么？在数据库里边查一个子类。我现在给你一个大类别，就是买菜，我让你查所有买菜里边的子类，你一般做法你会怎么做？编辑。对，是不是？一般都是做编辑。先便利出来买菜，买菜下面有什么子类，便利出来了吧，是不是？每个子类下面再便利，子类下面有什么类，是不是？就这种递归嘛，对不对？一直在写递归就很麻烦。但是如果你维护上这个路径之后，你知道吗？你通过数据库里边这个 like 用过没有？通配符 like， 你通过这种，是不是前面你的大类是三点什么什么，你前面写个三点，你查它子类的时候，你是不是后边用个星号代替后边就完事了？这时候你是不是写了一句话，它的所有子类就都查出来了？你这比如说扩展一下成三级了，你想查33的这个子类，是不是33？咱们刚才说的是几啊？是三是吧？1.3是吧？大类是一嘛，对吧？你想查33的这个子类，是不是1.3点后边用个通配符就完事了？弄个 like， 方便多了吧？对不对？比你写递归要方便。而且递归你一旦这里边用到递归，你肯定要不停的查数据库，每一个递归你都要去查数据，再不然是你一次性数据库数据全部取出来再自己去建立那个数组，对不对？就很麻烦。所以说你这等于也算是一个小技巧吧，你通过这么一个简单的路径这么一个字段，你在后边写程序就方便多，是吧？这个路径应该大概能理解吧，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剩下的字段基本上都一样。所以说这里边稍微穿插了一点这个字典类的一些概念，咱们就是说如果日后碰到有这种情况的话，比如说多级子类分类这种，可以把这个概念用进去，这样的话你工作就会简单很多，好吧？我们下面来继续把咱们的这个 circle 这个给它弄完。这个呢，这个方法我们回头再看，这个就不用讲解了吧，还是一模一样，对不对？这些都一样。这个工具类我们来用一下，引一下，就是日期处理的，是吧？路径、状态。这个时候呢，我们因为有一个这个标记嘛，维护进去了，有一个标记，我们弄的是一个默认值。我把这个字符串给取出来，
我把这个字符串给取出来，在这边。